各位同学好，接下来我们复习一下摩擦力跟外力的关系。那我们知道说，这个物体哦，在你去拉它的或是推它的时候，它一开始是不会滑动。那直到你推到一个程度，它就会开始滑动。那在还没有滑动的时候，这时候它的摩擦力，它跟地板之间的摩擦力，应该就会抵消你外来的外力，这样它才会没有滑动嘛？啊，在未滑动的时候，它和地板之间的力，摩擦力应该会跟你的外力一样大。那这时候因为还没有滑动，它是属于一个静态的。所以我们称为静摩擦力。它的大小就会跟外力一样大。那随着外力越来越增加呢，它如果一直都还是不动，那静摩擦力也会随之上升。所以如果我们做图的话，以横轴为外力，纵轴为摩擦力。那么，在还没有滑动的情况下，外力应该大小就会跟摩擦力一样大。那我们怎么去知道外力的大小？你可以用弹簧秤，用弹簧秤去测量这个力量的大小，因为你如果用力量去拉一个弹簧的话，它本身会有一个反方向的弹力嘛。这个是弹力，那可是弹力它是往内的，就是左边会有一个向右的弹力，右边会有一个向左的弹力，左边这个弹力就会去拉到我们的这个物体啊，直接把上面这个复制下来。我们就会去拉到这个物体啊，所以它的弹力的大小呢，就是代表你的外力的大小。你可以用这个弹簧的长度来表示，因为弹力它其实是跟伸长量成正比嘛。这就是弹簧秤的原理，用伸长量来代表它的弹力的大小。好，那么我们就可以透过弹簧秤来知道说，我到底目前是出了多少力在拉它。那如果它一直都还没有动，那就代表说一直摩擦力都抵消掉我的拉力。所以假设外力到这个这么大之前，它都没有动。那在这个斜线的情况之下，它的摩擦力的大小就一直都等于你的我们对它所施的外力。这种情况下是第一种情况，未滑动。那这时候摩擦力就会等于外力。比如说，这里是10牛顿的外力，那摩擦力就是10牛顿这样子。那我们都知道，你一直去拉它或一直去推它，最终它会动起来。这个叫做它的极限的摩擦力，叫做最大静摩擦。这样子。这叫做恰好滑动。那最大静摩擦力的公式，我们在二之一其实有介绍过了，还是更前面的章节其实有介绍过了，可以回去看。这个时候恰滑动的时候，摩擦力到达了极限值，再多一点点外力，它就会开始滑动。那它的公式是跟正向力有关，
就是两个物体之间互相挤压的程度，以及一个摩擦系数。摩擦系数意思是每一单位的正向力可以造成多少的摩擦力的贡献。这个是最大静摩擦力的公式。那当它开始滑动以后，它就没有卡得那么紧，两个物体之间的界面就没有卡那么紧。所以其实当它开始滑动之后，所受到的摩擦力会比最大静摩擦要小一点点。那这个滑动以后再受到的摩擦力我们称为动摩擦，动摩擦力。那动摩擦力根据实验，它是跟你的外力大小没有关系的。不管你是再出了刚刚出了10牛顿，那你再出12牛顿啊，还是16牛顿啊，结果动摩擦力大小会维持一个定值。你看它是一条水平线，这是实验得到的结果。动摩擦力跟你的拉的速度无关，而且也跟你拉的力量无关，只要它开始滑了，那它受到的摩擦力就会是固定，不会再变了。好，那它的情况，第三个情况就是已经滑动了，滑动中。我们稍微调整一下版面。第三个就是滑动中了。那滑动中的时候所受的摩擦力叫动摩擦，这个 K 是 kinetic， 就是动态的意思。它的公式也是跟正向力有关，两个物体之间挤压的越厉害，这个互相之间的动摩擦就越强。那当然你还跟一个系数有关，这个系数也跟静摩擦系数一样，是每一单位的正向力它对动摩擦力的贡献有多少。好，那这里其实就只是复习一下，说我们的摩擦力其实有三个情况。第一个，未滑动，未滑动的时候我们的摩擦力静摩擦力就跟你的外力大小一样。那第二个情况是当你一直增加你的外力，最后摩擦力会来到它的极限，它再大一点点的外力它就会滑动。那这个极限的摩擦力叫做最大静摩擦力，它有公式，它的公式就是 μSn。 μS 是静摩擦系数，代表的意义是每一单位的正向力对最大摩擦力的贡献，所以它是 n 在分母，那最大静摩擦力在分子。那一旦外力大过最大静摩擦力以后，物体开始滑动，滑动的摩擦力会维持固定，它就不会再继续增大了。那从微观上来说，就是两个界面之间没有再继续卡在一起了，就只有稍微卡而已，没有一直深陷进去。所以这时候的摩擦力，动摩擦力，它的公式也是跟最大静摩擦力很像，都是 mu 乘上 m。好，那复习到这边，我们接下来就利用这个概念来做题目。